毛宝洗衣槽这个加银离子丢进去，洗了15分钟，哇靠，弄泡泡呢！要修这样假，再给它洗一下好了。哎呦，启动，洗就好了。泡2个小时，好，还有个勾起来，脏哦，还好了，好，就这些了。再洗一次吧。搞好。大对了，再洗一次 ，OK 了。脏了，那么多太多了吧？